Hello， 各位，今天我们来开箱这一款麦克风 Saramonic 的微型麦克风。这款麦克风它有出2个版本，一个是写 for iOS 跟 Android device， 另外一个是出给相机的。其实简单的来说，就是它的接头有分3环跟2环。如果你是给手机要用的话，你要选择3环的版本；那给相机用的话，就选择2环的版本。这款麦克风最大的特色就是它非常的小，它才只有21公克，非常适合给 GoPro 啊、手机啊，或者是小的卡片机。Sony 最新的 RX100 Mark 7，我们打开给各位看一下，有一张保护卡，好，里面就这样，一个麦克风头跟一个海绵，它实际上就这么大一个，非常的小。它这边有一个关节，你可以做180度的旋转。它这里面也有设计一个小型的减震结构啊。这个麦克风基本的介绍就到这。麦克风最重要的就是收音。我们今天就拿 Rode Video Micro 跟这一支小麦克风，我们来做收音上的一个比较，给各位听听看这2个在收音上有没有很明显的差别。那我们开始吧。Hello， 现在使用的是 Canon M50内建的麦克风，不知道各位觉得这个收音效果怎么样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现在测试的是 Saramonic 的微型麦克风，不知道各位觉得这个收音效果怎么样 ？Hello， 各位，现在使用的是 Rode 的 Video Micro， 不知道各位觉得这个收音效果怎么样？Hello， 现在我们在我们家顶楼的阳台，我们来给大家测试一下麦克风的收音。嗨，各位，我们现在测试的麦克风是 Canon M50的内建麦克风。嗨，各位，我们现在测试的是 Saramonic 的内建麦克风。Hello， 各位，我们现在测试的麦克风是 Rode Video Micro。那我们刚刚也测试完了这3款内建 Saramonic 跟 Rode Video Micro， 收音品质上还是 Rode Video Micro 最好，但是它的价格也比较贵，还要2000块。那 Saramonic 只要500块，我觉得非常适用在手机、GoPro 还有卡片机，因为这些机型体积本来就非常小，如果你装一个大的麦克风的话，会显得非常的突兀。过来就是使用手机的话，我们以往都是拍完可以直接放口袋，卡片机、GoPro 也一样。如果你使用这些装置，特别去连接一个 Rode Video Micro， 你就没有办法拍完之后直接收口袋。手机上面，如果你要装Rode Video Micro 的话，你甚至要准备另外一个夹具去固定你的麦克风。但如果你使用的是 Saramonic 的微型麦克风的话，你不需要夹具，它本身靠音源接口就可以直接撑住整个麦克风，所以你可以省下夹具的空间。那我们今天就开箱到这。我个人觉得 Saramonic 微型麦克风对于需要轻便好携带的人非常值得购买。好，那我们下个影片见，拜拜。